我 CJ， 今天呢，我要画一个妆，不是反妆，就是比较照顾，学生族的吧。因为说实在，其实我用的一些产品，说真的，其实都比较偏专柜，因为反妆什么的，我没有固定说啊，这个妆呢我一定要用便宜的产品，或者这个妆呢我一定全部都要用贵的，所以我每次有的时候会用便宜的，就是我一直掺嘛，所以说。有妹妹就建议我说，能不能做一个视频，就是，那些产品都统一，稍微偏学生主一点的嘛。然后我心想说，对啊，我好像没有做过这个东西，那我就做一个，就是比较适合学生的一个妆容。然后我发现好多妹妹就是一开始学化妆，她们搞不太清楚什么是妆前乳要什么时候涂啊，或者说妆前乳一定要涂吗？或者说涂妆前乳涂了先，还是防晒涂了先，还是怎样的？她们可能搞不太清楚。然后我今天就来跟你讲说，因为我平时我化妆一般都是给你们直接看，是我涂那个，这个 Amberlis 这个润肤霜后就开始给你涂整张脸嘛，跟他们就有点搞不太清楚，说这个到底是妆前乳呢，还是它到底是什么东西，可能就你们搞不太清楚。然后我今天就来告诉你，一步一步告诉你们说新手化妆是怎样子的。然后我现在脸呢是完全什么东西都没涂，像这样的情况呢就跟普通保养一样，就先涂那个化妆水，或者对，一般都先涂化妆水然后再涂乳液，或者说有的时候我真的很懒的时候，我连化妆水都不想涂的时候，我直接上乳液，就是最起码让你那个化妆前你皮肤要呈现一个保湿的状态，不然就好像你想想你现在脸这么干燥，你直接上粉底的话，你说脸会被卡粉，这个就是要按有逻辑性在化妆啦，对不对？现在呢我就先喷这个 Lush 他们家的化妆水，我就这样子喷整张脸。喷完以后呢就手这样拍，跟你平时那个护肤一样，然后就开始上这个，我依旧上这个。这个东西它其实这里都写了，你买牌子都可以看得懂啊，它写的是 moisturizer 嘛，就是润肤霜之类的东西，它不是什么隔离什么的，它这一款嘛是属于适合非常干燥的人嘛，所以它特别特别的油腻，然后特别特别的保湿。如果你是油性肌肤，其实我并不是很推荐你买这一款，因为我真的觉得有点太保湿太油了，你知道吧，主要它就是会一直呈现一种油腻的感觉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我用这个用的挺好的。好了，然后过一会儿，你不要直接这样子去涂护肤品，要过一会儿，看我今天穿的这么土里土气觉得吗？我觉得我今天真的穿得好土里土气，因为我想要呈现一下比较学生的时候。我学生时我倒是挺喜欢穿这种有带水果的衣服，不知道为什么病。好了之后呢，像这个情况呢，你可以涂防晒，你也可以涂隔离。然后这个如果你又要涂防晒又要涂隔离，那最好是防晒先或隔离后。你要想一想，这个东西是有调色的，所以你已经涂在脸上，已经调好那个颜色了以后，你又涂一个没颜色上去，那你把你之前 涂好那个颜色是不是又毁掉，对不对？就是按逻辑性这样想。但如果我这个防晒是已经有颜色了，我就不会再去上一个隔离。今天不用防晒，因为我没有便宜的防晒，那我就只能用这个。然后它自己有自带 SPF 25PA 三个加。这个 CC 霜呢，它其实也就中规中矩的 CC 霜，也没有说特别了不起啊，我觉得特别好用啊，就是你们会觉得说啊，可是我看你很久之前就有在用，你怎么最近又买？没有啦，我就上次看打折，他们家买两个比较便宜，我就顺手买了两个，没有说因为它好用，知道不？就是涂好以后是不是觉得我看起来跟鬼一样，太白了，对吧？这就是 CC 霜的一个既是长处又是一个坏处，就是它真的变白的效果真的非常之强大，但是有点偏惨白惨白的。但现在它并不是说好像假脸那种感觉，就是你可以其实很多余的东西往你脖子上面推一推，涂好之后呢上 BB 霜啊，不对，上 BB cushion。BB cushion 呢，我今天用的是比较
适合学生的 APU， 这个，然后我色号是21，哦，就跟以往一样，就拍完脸上拍了。如果你们觉得说啊，上完 CC 霜又上 BB 酷炫会太厚重，其实你们可以不用学我啊，你们可以直接涂完护肤品上那个 BB 酷炫也行啊，只要一定要让皮肤要有个保湿程度，就是有个保湿的感觉才可以上那些，比如说什么粉底液啊、 BB 酷炫啊、 CC 霜啊什么之类的。然后我觉得粉扑太那个太干涩了，就会可以上一下这个，让它有这种湿湿的感觉，在手上拍一下，不一定说一定要换化妆水，其实清水也行啊，就沾一点点湿湿的感觉就行了，不然太干了很难把那个粉推匀。哦，我先讲一下，其实 BB 酷炫这个东西比较适合干性的皮肤，油性的呢还是乖乖去选择粉底液啦。我觉得我现在要变成面粉了。这种情况呢，我还想上一个修容。修容瓣呢，我是选择迷上这一个。其实我以前学生的时候，我倒没有很追求于修容这个东西的，但是现在我觉得修容真的很重要，对我自己来讲啊，这一步你们可以可有可无。然后迷上的这一个呢，也是属于那种性价比比较高的吧，就颜色呢是中规中矩的那种，比较适合亚洲人那种偏黄偏棕的，不是发红的那种修容棒，然后它后面还自带一个刷子，所以性价比还是算高的。就是如果喜欢，就是就算你是学生，但是你也喜欢修容的话，可以看一下这一个。修容呢要怎么修？就你们修图的时候嘛，你看着你的脸，你会用你那个美图秀秀往里面推的是你脸上哪几个部分，那些地方就要涂印。就比如说我经常修图的时候，我会修这一块，我就会在这一块涂上阴影粉。我最近遮瑕比较平价的，最近我买的是这个 The Facial。 其实我评价好像大多数都是韩国的东西，我也是醉了，但是这个东西不好用，我觉得太干了。我真的觉得有点太偏干了。然后像遮黑眼圈，像我这种黑眼圈比较重的呢，我是劝你们是用这种膏状的多过于用这种液体状。我个人比较喜欢用膏状，我觉得用膏状遮黑眼圈才会遮得比较好。比较轻度黑眼圈的这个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你看它这里又有液体的又有膏体的，就挺好的，对不对？一举两得。定妆我觉得以前并没有接触到比较好的蜜粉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一个牌子的蜜粉还是挺好用的，粉也挺细，也没有说上完脸会特别的那种干燥感之类的，我觉得都还好。其实怕脸真的涂了这种定妆粉会太干燥的话，可以只是局部上就行了。好了以后呢，就可以上腮红，新手评价入手的，看一下这三个吧。一个是 HM 的，这个我觉得学生应该是有那个资金入啦。然后爱丽小屋的这个 Lovely Cookie Brush， 那国外的呢可以适合用一下 Sleek 他们家这个，颜色呢特别的显色嘛。 HM 的这个也是不用多讲了，之前已经介绍过了，也是颜色呢有浓有淡，然后粉也没有说很粗，我觉得粉不粗，颜色也够漂亮。用斯利他们家这个吧，因为好像我基本上没有在我视频里面用过这个吧。你看它颜色真的就粉不粗，但是挺松的，手上多拍几下咯，像在这一块地方，就像日本美眉一样，不是涂在黑眼圈这块地方，黑眼圈下来一点点，然后鼻翼上去一点点这块地方。有没有正眼看过来就已经看到我的腮红，对吧？眉毛呢，当然是万年不变的那个 Kate 眉粉。这个呢真的是从我学生时代一直用到现在呢，它依旧还没有出铁皮，我也是觉得我自己蛮神奇的。我就这么多年我都一直用着它，然后你们一定问说啊，这么多年你用它不会过期吗？化妆品最容易过期的就是唇膏、粉底液，没了。像这种粉状啊，或者腮红啊，或
或者眼影啊这个东西，你要是不把它用完，你拿去当做祖传的其实都是可以的，就是虽然说夸张一点了，但是它的期限就是有这么长，不用担心说哈又是这么多年过期了。 Who care。 画眉毛呢一定要修好一个好看的眉形，这一点我就不用多讲，你们可以看我之前那个视频看，先看一下怎么学修一个好看的眉形。然后修好一个眉形之后，因为我知道大多数的学生妹妹呢都是平刘海吧，就我学生时代我都是平刘海，活了差不多三四年，所以我也觉得你们应该大多数都是平刘海。平刘海的眉毛其实就不用说特别的好像很小心翼翼嘛，既然有刘海那我们就随便一点了。然后像画这种眉粉用这种平角的刷子画平眉简直方便，对吧？我真的觉得 Kate 眉粉真的很不错哎，颜色还是挺容易被人家消化，你知道不？不会像有一些好像就是太死板太死硬，我觉得他家的颜色都没有这个问题。好的，好肉却可以画鼻影。那鼻影呢依旧选择用 Kate 眉粉里面的这两个稍微混一混就行了。你看你们看仔细哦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一个其实凹得很明显，证明我真的很常使用这一块。你看中间这一个，就中间这一段凹得特别明显，就是我真的很常使用，所以可以证明 Kate 这个眉粉真心很值得入手买。大家这个也是算便宜吧，我当时买我都觉得挺便宜的，所以你们应该是有能力买吧。哎，这个妆容到底适不适合学生啊？教的东西还挺多复杂的，就进阶版本。进阶版本。然后画那个画鼻影的技巧呢，主要呢连接，你看你这样皱眉头就是要呈现这样子有一个三角形，然后这边凹出的地方，然后鼻翼大呢疯狂刷这块地方。你不要问我说这个到底有没有效，有效，真的有效好不好？没有效我教你们干嘛，对不对？我想先上个唇膏，平价唇膏倒是挺多都是很不错的，像迷上这个跟 LINE 合作这一支也是不错。它这个颜色我买的是02号还是03号，就是反那个 Mad Chili， 然后这个色号我觉得跟 Chili 差不多，颜色是差不多，只是 Chili 会更加偏暗红，就是偏更深一点的颜色，然后这个颜色就是怎么涂都会达不到那个深度，所以就颜色比较浅一些。但我觉得质地这个比较好用，因为 Mad 他们家的唇膏有点像蜡笔你知道不，很干涩，但这个还是算丝滑的。 Revlon 这个我觉得这个还不错，他们家这个唇釉我不觉得他家黏，但有些人觉得他家黏了。他们家都是新出那个哑光的，哑光那个我倒不喜欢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这个我也是不用讲，我都已经讲的我自己都累了，这个唇釉，而且它这个染色的唇釉就是跟染唇液不一样，它就是一个油，所以不用怕它会干涩，但是它这个持久效果跟染唇液是有的一比，我觉得这个还是很不错。这个呢它有个正常的颜色，不知道被我放哪里了，反正就是艾莉小屋他们家不是最近出的那个 Very Delicious 我水晶代言的，就是最近看那个画报真的觉得好好看，所以就买了两支。这个颜色比较偏古怪了，然后当然不是推荐你们买这一个颜色，那我是想说这一个呢其实就是唇釉版本的染唇液，就它的持久力非常之强，但是还是挺干的。我要学生时代长这个样子的话，就是有我现在这个手艺的话啊，迷死人你知道吗？真的挺好看的。所以今天这个妆容你们可以学一下，真的挺可爱的，不是吗？你看。